于老师，我问您，嗯，您网购上过当？怎么呢？最近啊，又有一位网友在某宝买镜头出事儿了。谁？说了，你肯定也不认识。是啊。您猜怎么着？最后啊，他还赚了27,600块。这我得打听打听这事儿。今儿啊，就给列位说说，网购遇到这种不良商家该如何碰瓷儿。您这差点把实话说了。别，是该如何正确的维护自己的合法权益？就听这个。对了，忘了给您介绍一下我自己啊！您说半天了都，我就是职业摄影器材爱好者，没听说。我叫钻石名相机，呵，乱七八糟的这。事情经过是这样的，这位朋友啊，上个月啊花了9200买了个佳能镜头，那么贵呀、啊？回来之后啊，习惯性的拍了开箱视频，那是好习惯。感觉有问题啊，就在某站后台他联系了我，别停啊！我告诉他，你先不要跟卖家撕破脸，点给他们，假装没问题。是啊，你先让他开票，就说啊是为了日后保修。您是实诚人。发票到了以后啊，你再问问卖家为嘛票跟店名不同，怎么能不能保修等等的，目的是为了让卖家承认这个票是他开的。至于这样吗？真的至于。之前我帮一个大学生维权的时候啊，那个卖家就死活说那票不是他开的，那怎么办呢？结果啊，我在他买家秀里找到了相同的发票，他才认栽。您怎么找的？挨个翻呗。这错多大案呢？这个。然后啊，他把镜头发给了当地的佳能维修检测站。是啊。维修站说了，这个镜头有问题，但是没法出具报告。哦，这有区别。对，那哪能完啊？他要求发给北京佳能总部去做检测报告。费多大劲？一周后啊，他拿到了佳能出具的报告证明，这倒也快，证明了这颗镜头啊不是佳能的原装产品，区别大了，说白了就是翻修的。哈，好家伙，那还用什么？赶紧扔喽！哎，扔可不行啊，那可是人家花9200买的，对吧？是是，咱得教育教育这种不良商家。那有什么意思？假一赔三的，真的。您给细说一说。您听我说啊，然后就是联系某保小孩，怎么呢？让他提供卖家的个人信息。哎，好不了了。有了证据，哎，有了个人资料，然后咱们就可以拿起法律的武器。我就怕这么说话的。于老师也干过这事儿？没有我。哎，我觉得也不可能嘛呀，于老师怎么可能干这种勾当？这叫什么话？我接着说啊，然后就是到互联网法院在线起诉。我头回听说这词儿。对，互联网法院专门受理这种网络纠纷。哦，当然你也要取证得当，这不很正常吗？然后啊，等了大概有1个月左右，那么长时间呢，最终买家胜诉，判卖家退一赔三。太讲究了，也就是退货当初的9200块再赔给卖家27,600元。真的值啊。声明一下，做这个视频啊，不是为了教你们如何去碰瓷赚钱啊，而是告诉你们当网购遇到套路，如何维护自己的合法权益。被骗了就选择退货退款，这就是对不良商家的纵容。当然，维权也不是一件容易的事儿，所以在购买产品时，选择靠谱的人推荐的靠谱的商家，自然会更有保障。还是那句话，贪便宜是大，吃亏不一定都是福。现在电商竞争非常激烈，为了低价牟利，一些不法商家会有很多的套路啊，用来赚钱，例如换假电池、以旧充新、水货改行货等等。而他们非常了解各个品牌的检测机制，甚至有的相当完整的翻新流程。老鸟都有中招，何况很多新人。不想被套路，最简单直接的方法就是不要贪小便宜，找靠谱的商家购买才是正确的选择。好了，这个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啊。如果你也曾经被套路过，欢迎聊聊你的悲惨经历，让更多网友警醒一下。因为分享所以更强，我是老赞，咱们下期再见。